朋友们好，又到了孩子放假的季节了啊，所以说我们这次出来3个家庭，外面来玩玩啊。这个地方呢，应该是在汉密尔顿再往下吧，具体什么位置我没问他们，因为我不是我组织的啊，是另外一个爸妈那个做的攻略，我们就跟着来了。住的一个房子呢，湖景房啊，环境特别好。有信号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环境是特别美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里环境是特别好啊。然后我带大家去看一下我们租的这套房子里面到底有几个房间啊，多少价格啊，也给那些想出来玩的一些朋友做一个参考吧。好了，这个是一个大厅啊，入户大厅。然后入户大厅这里有2个那个椅子啊，供可以这里休息啊。然后进来就是一个客厅，然后这里就是一个那个客厅了，然后对面还有个电视机啊，然后再往里边走就是一个餐厅的位置啊，然后这是2楼的一个位置，然后这个是一个厨房区啊，所有的东西都有啊，比方说咖啡机啊、烧水壶啊、微波炉啊，对吧？烤面包机啊、蒸烤箱啊，然后那个电磁炉啊，这里大部分都是用电池，然后这是一个厨房的一个柜子，里面放一些盆子啊、杯子啊，供一些来这里住客啊可以用。然后这个是冰箱，然后我们自己路上带了点吃的放在这里啊。然后这个是户外的一个小露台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是一个户外的，然后也是可以供那个人在外面休息啊。好，然后再在里面去看一下啊，这里进去就是房间了。然后这是有一个单人房啊，然后这里就是卫生间，这是洗衣房，这个就是卫生间啊。然后这个里面是什么呢？啊，这个就是出口啊。然后这里也是又是一个类似于厨房的，它2户人家可以用啊。比方说你不是很熟悉的租的啊，也可以这里用。这里又有一个冰箱，又有一个冰箱啊，又有一个微波炉。然后这里面也是有房间啊，然后这是一个大房，通房啊，然后2个孩子睡在这里啊，然后这里面又是一个大房间啊，我们另外一对那个爸妈就睡这里，我们的女儿跟她女儿睡一起啊。好，再往这是3个房间了啊，然后到楼上带大家去看一下。这个是楼上旋转楼梯啊，然后上来有一个小的一个会客区，然后这是一个厨房啊，不是卫生间，说错了啊，这是一个卫生间啊，干湿分离的卫生间。2楼比较热一点啊，然后这里是一个房间，晚上另外一对母女睡在这里，然后晚上我们安排我们儿子、我老婆、我们3个人睡在这一个房间啊。这个就是一个露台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可以看看景啊。总共这样的5个房间，适合3个家庭啊，3个家庭
就住的比较宽裕一点。你要4个家庭就有点挤了啊，有的就不一定能分得到合适的房间啊。然后因为我们是2个娃嘛，然后1个娃跟另外一个他同学一起睡，我们一家3口睡一个房间。这样的一套房子呢，租金2天的租金是1500纽币，1500纽币乘以4.5左右吧，现在。大家去算一下啊，我们3个家庭刚好2天，每个家庭大概是500刀，500刀大概在2300-400块钱吧，2300-400块钱2天，1000多块钱1天，我觉得还可以啊，这个也算民宿啊。然后基本上你来的时候都收拾好的，然后呢你走的时候又把它收拾好，然后就可以走了啊。一定要记住，不能像国内一样，我退房了我啥都不管，不行，这里退房一定要把它都收拾好。什么样的住进来的，你走的时候也要什么样的啊？这里的规矩都是这样的。然后最重要的是，带孩子出来可以来感受一下，因为新西兰有很多的美景，然后很多的一些玩的东西啊。来的路上我们应该先到另外一个地方玩了一下，只是我没去玩，因为我有点事情，我刚好在车里处理点事情。几个娃跟我老婆都上面去玩了啊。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让孩子能开心一点，不能至于老是封闭在家里。我屁股全湿了，刚滑完。刚滑完需要舒服啊。舒服。好的。滑床有点累。然后刚好他们几个有一个爸爸带着孩子们一起去划了一下船，因为这里有很多的船啊，还有打乒乓球，我刚才忘了拍了，还有一个打乒乓球的地方，车库里就是打乒乓球。我觉得就是提早要在网上订啊，因为我英语不是很好，所以说。我每次组织我会组织，但是所有的东西都是其他的爸爸网上订的住的，然后吃呢嘛晚上可以自己去，外面也可以吃，然后你想自己做的，我们可以买一点火锅，我们可以在家里做我们上次出去都是自己做的火锅，因为我们带了料了，带了火锅也这样，几家人在一起就会玩得比较开心一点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出来吃饭了啊。我知道这个地方叫什么，叫罗托鲁瓦这个小镇非常多的人啊，这是一条美食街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里都是人，估计都是游客啊。哇，好多人，他们找了这一家。这是泰国餐厅吗？对，泰国可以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刚才在那个泰国餐厅吃好饭，然后带2个娃海边来逛逛。这里有一个小的游乐场，看到没有？那边有长长的滑梯小朋友又可以好好的尽情的释放一下了。精力太旺盛就是不好这里面全都是海边，这应该是海边吧，老婆，还是湖边啊？是湖不是海边，是湖。水上飞机。对，那边还有2架水上飞机可以观光的这里环境还是特别好。是一个旅游胜地来，刚才餐厅里很多人在吃饭，基本上都是洋人为主生意还是可以，真的还可以。怎么啦？你要滑下来吗？来，下来。你看，高度还是蛮高的滑下来。好了，来过来，下来吧，可以了，来准备，来吧，来，下来呀！声音已经从下面传出来了，人还没传出来，2、3，开始。你先下去吧你。没看到你们下来呀？好了，这个是一个湖我刚才看了一下，然后这个湖比那个陶波湖估计要小了，估计是陶波湖的1/4但是环境还是特别好给大家看一下。刚才我们住的那个民宿估计也是这个湖旁边它是在另一头，都是这个湖临湖的，我觉得房子还特别漂亮。这里一到旅游旺季，那个很多人租着那个房车出来刚才我们第一站是一个游乐场，他们去完了，我刚好在车里处理点事情，
也是旁边停了很多的它有专用的那个停房车的营位啊，但是好像不允许过夜，但是可以让房车停啊，因为要去玩嘛。然后这里我又发现大概10几台的停靠的房车，我不知道这里能不能就是露营啊。在新西兰房车旅行，我觉得还是非常好的一种出行旅行的一个形式啊，因为最起码你不用那个订酒店啊或者赶时间啊，我觉得到哪里一停，它有专门停房车的地方，你一停，对吧？去采购物资啊、吃饭呀，我觉得还是非常方便。